What's up, everyone？ 前两天呢，枸杞的稳定性和画质呢，我已经都测试过了。那么今天啊，照例该测什么呢？该测音频了。今天呢，我用的黑卡3来进行的这个客观视角的录制，然后一会儿测试的时候 ，GoPro 6和 GoPro 7也同时收声，最后来横向对比一下这个。他们的收声哪个效果最好？然后 GoPro 7有没有像它这个宣传那样，相比较狗6提高了音频的质量 ？OK， 那么现在就来测试一下吧。我们先把 GoPro 6和 GoPro 7都调成这个立体声收音啊，因为我现在处于一个相对安静的户外啊，风非常的小，几乎没有什么额外的声音。OK， 现在两台机器已经打开了，同时记录着我现在说话的声音。那么听一下是哪一个效果最好？现在是环境声。现在是环境声。现在是环境声。好，现在说一段话吧。哪个收音的效果你认为最好呢？好，现在说一段话吧。哪个收音的效果你认为最好呢？好，现在说一段话吧。哪个收音的效果你认为最好呢？那么现在再来测试一下两台 GoPro，在这个降风噪模式下啊，这个到底表现如何？还是一个比较安静的户外啊，没有什么风声和噪音。那么现在来听一下哪台机器表现的效果最好？还是一个比较安静的户外啊，没有什么风声和噪音。那么现在来听一下哪台机器表现的效果最好？还是一个比较安静的户外啊，没有什么风声和噪音。那么现在来听一下哪台机器表现的效果最好？OK， 差不多了。OK， 差不多了。OK， 差不多了。现在呢，我来到了马路边上啊，这里的噪音啊和风声啊都要大了不少。然后我们来继续再看一下 GoPro 6和 GoPro 7的收声表现。然后现在机器都开了啊。那么我现在尽量提高嗓门来说话，看看在降风噪模式下，这 GoPro 的声音表现具体如何？在降风噪模式下，这 GoPro 的声音表现具体如何？在降风噪模式下，这 GoPro 的声音表现具体如何？是哪一台收音效果更好呢？是哪一台收音效果更好呢？是哪一台收音效果更好呢？OK， 现在是立体声模式啊，来听一下具体的声音哪个表现得更好呢？我现在已经提高非常多的声音了啊，然后听一听哪个效果更好。现在已经提高非常多的声音了啊，然后听一听哪个效果更好。现在已经提高非常多的声音了啊，然后听一听哪个效果更好。
OK， 现在我把我大哥的这个电动车掳过来了啊，我来测试一下这个戴在胸前，然后降风噪模式收声对比啊，这是我为数不多很少开过的电动车，希望安全啊，希望安全第一。那我先来测狗6，一会儿再来测狗7。OK， 现在我开起来了，速度大概在16啊，这风还是挺大的。我说话的声音啊，我加一下速啊。好，现在说话的声音听得清楚吗？耳朵麦啊。现在，哇，好刺激！现在呢，我说话啊。听得清楚吗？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是狗6降风噪模式啊。现在是狗6降风噪。现在是狗7来测试啊，降风噪模式啊，风好大。我现在说话不知道大家听得清楚听不清楚。我再来说一些话啊，比如1、2、3，现在这个速度真的是起来了一些啊。OK， 最后2个弯，哇，这个风声不小啊，你们有没有听到呢？最后一下，哇，骑电动车的感觉真爽，风驰电掣。除此之外呢，我还发现，平时比如说你带着 GoPro 出去，你会把 GoPro 装在这么一个架子里头，然后用手握着它来拍一些自拍的视频，或者说 Vlog 什么的。那么你手会接触这个架子。然后这个架子就会有震动的传向这 GoPro 的麦克风中。那么今天我也想测试一下 GoPro 放在这架子里头，手持的时候，传递出来的噪音到底会对音频产生多少影响 ？OK， 那我现在先拿6做一下这个测试啊。好，先测试一下6的立体声啊，放进来，扣上，然后开录。我现在讲一段话，然后在讲话的过程中呢，我会用手去攥这个握着来模拟这些噪声，看看狗6到底会把多少噪音传到这段音频里。现在是立体声的模式，大概是这样。同样的我先调成这个立体声模式，然后继续制造噪音，然后听一下它的效果到底如何。再调成降风噪模式啊 ，OK。好，现在是降风噪模式啊，同时我继续来模拟这种噪音，看看这个声音会有多少影响OK， 那么现在我说话的时候就一直在握这个手柄。好 ，OK。现在再来测试一下，在降风噪模式下啊，我制造噪音时候这个具体的表现的效果。好，那基本上是这个情况了。